文山全羊，喝碗羊汤，今天。莒县最有名的就是羊肉汤，所以说出发之前肯定要尝一下。人真多呀，太火爆了，全羊，直接半碗肉，还行哈。自己加汤，哇，大锅汤，哇，就一个字，火。这边的凉菜还有饼，随便吃，免费的。这是啥？那个是胡椒粉。辣椒。来点醋。30的、40的，一碗。不要太火锅，这个锅饼还挺好吃的，好久没吃了。这火爆程度，哎呀，难以想象。这个客容量，哇，就来了一批又一批，坐不开啊，里面。估计这个县城应该是最火爆的一家羊肉汤了。现在来到了莒国古城，来打个卡看一眼。影视基地，我们临沂有一个宜州古城，比我家很近，但那边的话收费，我不知道现在还收吗？其实就是仿古的建筑，大概看一下，规模挺大的这里。这个季节游客不多。夏天的时候可以坐这个船围着古城转，现在都结冰了，这季节也没啥人。
这马上过年了，这县城堵的简直就走不动路，全是车子。从莒县到家是全程70公里，现在还有50，马上快到家了哟。照这个速度，天黑差不多能到家。现在晚上的6点多钟，已经到达八湖镇。过了八湖就是我们太平镇。回家，我估计差不多要7点钟才到了。到家了，到家了，到家了，到家了！哇，骑回来了，可以哦。爸在煮猪头肉，煮猪头，大锅，大猪头。包饺子。我妈在包饺子，包汤圆。今天小年，所以说吃饺子。今天骑行70公里回家了。回家了，环游中国3年时间35000公里，第一次
把自行车蹬回了山东老家临沂。这趟旅程的话，算是完成了四分之三了。过完年以后，我会从山东临沂老家，然后出发去广西，差不多还有2500多公里。要是走沿海的话，可能会更多一些。要是直行的话，差不多在2000公里左右。到时候再计划。最近几天的话，我会在家里简单的休息一下。毕竟这两三年都是在路上用自行车的方式，然后记录自己的生活，也没有太多的时间陪陪家人干什么的。所以说这次回来的话，我会从年前然后到年后，年后的话差不多有可能在家里再待一个星期，差不多这次回来应该在家待半个月左右，正好走走朋友，串串亲戚，备备年货，然后在家里好好休息一段时间吧，给自己一个休息的空间。视频的话，条件允许的情况下，我会记录一些山东本地的一些农村生活，就是过年的这一段时间吧。要是说有的时候不方便记录的话，我可能视频就断更一下，要是说方便的话，我就会继续给大家保持日更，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山东本地农村过年。在这里，大飞感谢这三年以来一直支持大飞走完这一路的行程的所有的朋友们，感谢大家的支持。这35000公里没有大家的支持，大飞也走不到今天。衷心的感谢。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吧，咱们下期见。